用餐时间，不少外送员纷纷聚在高中学校外头嘛。北女校门口报道，看到是粉红色的外送员一整片，因为学生吃腻了学餐，而且不想人挤人，趁着外送平台正夯，揪团外送也成了另类奇景。机车排排站，外送员大军出没，不是一级商圈战区，而是北女的校门口。因为学校的食物吃就是想换多一点。中午用餐时刻，外送员几乎挤爆校门口，学生要找自己餐点还得花上点时间。不止北一女学生疯外送，隔壁的建中也是外送新兴热区，餐基本上都这样。为什么？懒得出去吧。我感觉每天都这样吧。对啊。那你有看过最多是班上，比如说班上同学的话，大概有多少人都订过吗？这里每天只要中午吃饭时间都有啊。学生人多又吃腻，加上午休短短一小时，学生时间算得精，修周开团来外送。师大附中甚至还开放让业者进校门停车等餐。外送热度高，优惠也相继出笼。市占过半的 Foodpanda 压到满70元就免外送费 ，Uber Eats 免运门槛则需要达到90元，两家都只到9月底。Deliveroo 长期占公台以来持续150元免运费，有无外送则是和电子支付合作推出4.5%回馈，抢攻商机。外送平台逐渐崛起，消费族群从上班族扩大到高校生，取代爸妈的爱心便当，形成新的街头奇景。记者叶志雄、黄兆维台北采访报道。爱不是心跳的每天。